什么是性？真是个傻问题，谁不知道性是什么？错了，每个人都知道性是怎么回事，可是好像只有少数人真正知道性到底是什么。那好，从基本的生物学方面看，性是孕育生命的行为，这是重要的，不该被遗忘。可是对于人而言，性不仅局限于其生理性能，它是人的行为。我们必须理解性之人性及位格层面，才能了解人的性的行为及其意义。为了达成目的，让我们从其他地方开始。其实我们可以从下面的问题开始：获得或占有某种事物时有哪些不同的途径呢？这个嘛，对于物，我们可以买东西，我们给出东西的同时也获得东西。那比如说，我给钱获得一个汉堡，不过这是关键，只有在获取事物的前提下我才给予，这就是买卖。顺便说一下，买卖和交换实际上是一回事。货币之所以被发明，是因为钱包里装钱比带一头猪更便利。另一个获取事物的方式便是偷盗。本质上说，偷盗即是违反他人意志而拿取，途径不好。不过不幸的是，有些人这样做，偷东西时我并不顾及另一个人，关键在于我获得我想要的东西。第三种获得某物的方式则是接受礼物。给予有别于其他两种方式，因为礼物不在于我获得什么回报，其目的在于对方的益处。这就是三种描述我们如何获取某物的方式：通过买卖、偷盗或是礼物。所有其他获得事物的方式都与此类似，都能被归结到这三种基本的方式。好吧，让我们把这三种方式和人际关系联系起来，即性关系。性关系中买卖事例最常见就是卖淫。性是为了金钱，然而事实上任何关系中，若双方的首要意图是为了他们自己的好处，都会朝这个方向。说白了就是，只有在获取事物的前提下我才给予。一旦双方中的一方感觉到自己毫无所获或不足，或是并不是他想要的，这种关系便立即瓦解。在性关系中，偷盗相当于强奸，我违反他人的意志，给他人带来伤害而获得我想要的。当然，强奸是这种关系中最可恶的例子。事实上，任何关系若使用压力或强权使对方屈服，都偏向这一方向。那么礼物呢？给予需要爱，这没什么新奇的，因为我们已经说好了，爱意味着渴望他人的益处。这个定义中一点都没涉及到你会得到什么，你白白的给予。就关系而言，你给予的正是你自己。这三种类型描述了我们生活和经验到的关于男女关系与性的方式，可能不总是这么直截了当。有时候在某种关系中，这三种方式并存，不过它组成了关系的三种基本形式。那么哪一种关系可以使人真正幸福呢？答案并不难。前两种类型的关系把另一个人视为被利用的物品，只求我想要的，对我有益处的和满足我的。到头来，另一个人对我来说毫不重要。把别人视为物品并不人道，被视为物品对待显然不能使人幸福。爱就不同了，爱关心的不是自我，而是他人。我把对方视为人，有尊严的一位。另一个人不是为我所用的物品，而是另一个我。因此，只有爱相称于人性，只有爱使他们得到幸福。这对性而言意味着什么呢？性就应该是这种自我给予的真诚表达，只有这样，它才是人性爱的行为。下一节中，我们尽量更精确地表达它的含义。